我用我的手操作罗盘，为别人解决问题。我的手可以搬到往生者，搬到新的地方。我的双手为他人的生命画上最后的句号。我是黄伟明，今年46岁。通常我都是5点半起床，起床过后我就刷牙洗澡。我是一名华裔的穆斯林，我的穆斯林的名字是阿米努丁翁。早上起来过后，梳洗过后，我们就开始我们早晨的礼拜。穆斯林都是要礼拜5次。除了做我们日常所要做的东西，我的这双手也有特别的用处。我的工作不需要我每天回去公司报到，因为我有把公司的车叫回来，而我就是现在就是要等候老板的指示，出动了。因为在车上已经有我们所需要用到的东西。但是现在呢，我需要回去公司补我的货了，因为货已经用完了。这是我工作的地方，我是一名穆斯林的殡葬礼仪师。自2014加入殡葬业以来，黄伟明已经积累了10年的工作经验。他用双手为已故的回教徒处理后事，让他们安详地走完人生最后一程。穆斯林都需要经过这个葬礼的4大支柱了。第一就是要帮他们洗洁干净，穿上白衣，还有帮他们做礼拜。过后再把他们送去坟场，把他们埋葬了。回教徒逝世后，通常会在同一天内下葬，这使得黄伟明的工作刻不容缓。一接到任务，他就必须立刻赶到现场，协助处理后事。刚收到老板的，就是他的来电，需要我去处理一个死者的身后事了。死者是在家里去世的。Assalamualaikum. Okay, I'm from the Singapore Muslim Cascade. Okay, now I need you guys to help me to bring up the barang for the showering, can? Okay, can. 清洗往生者的时候，就是先把他的衣服摘下来，再用一个深颜色的布盖着他的下体了，就可以帮他们开始做那个清洗的步骤了。我们的清洁工作做得很仔细了，我们会用指压的方式，尽量把它的排泄物推出来，再用肥皂帮他们清洗，从头开始，然后就从右边开始，再去到左边了，过后呢就去到后面。我们要如何确定我们已经清洗干净了？3个我们的那个知觉来决定了，用闻的方式，还有用眼睛看，还有就是触摸的方式了。我们都会用布盖住，就是因为我们盖住了，所以我们就看不到。
而因为我们看不到的话，我们就要用我们的手去触摸，去感觉到是否还有遗留的那些排泄物。Once I tie finish, then let go your hand, okay? 当我们活着的时候，我们还能够用我们的双手做我们日常所要做的东西。但是当一个人往生了过后，他们就要靠别人的双手来做这些东西了。就是我们这双手，帮他们做他们每天所要做的东西的，来帮他们完成这份最后该做的事情。黄伟明大学毕业后，曾在饮食界创业，如今却甘之如饴地用双手尽心尽力为已故者服务。不过，由于自己是华人，能成为回教礼仪师实属罕见。我在这个行业是唯一的华裔的穆斯林了，挑战一定是会有的啦。怎么是一个华人的穆斯林来主持对我们往生者的这个很重要的这个最后的这个步骤了？他能胜任吗？有人讲一些不好听的话，请一个华人来做这份工作呢？那我们的自己的马来人的族群不够人来做这份工作吗？所以那时候我是感到有一点心灰意冷了。当初要做这份工作是出于一个好心了，要帮自己积多点功德，也是希望能够帮助那个穆斯林的社群。COVID 来了，就是每个人都要戴上那个面罩了。我从 COVID 开始，我都是戴上面罩了，不想让人家发现自己本身是一个华人了，不要好像觉得好像我们的公司有随随便便派了一个华人去做这份工作了，纸是包不住火的啦。我一开口讲马来话的话，人家就知道了啦，你不是正宗的马来人了。真心诚意地执行任务，黄伟明渐渐受到了接纳。在新加坡，还有一群人负责为已故者重新安置第二个家。传统上，离世者通常都会土葬。在新加坡这个小小的岛国上，曾有过超过200多个大小不一的坟场。其中，五吉布朗坟场曾是世界上最大的华人公墓之一，它具有丰富的人文历史价值。自1973年不再开挖新坟后，这里已成为文化团体探索历史根源和自然爱好者的聚集地。我的名字叫做许仁宝，今年58岁。我每天都是会来这边晨运啊，爬爬山啊，走一走啦，然后锻炼身体这样的。因为这边是一个环境很优美的地方，还有一个历史的价值。看看风景，看看鸟，看看山水，就会暂时把一些烦恼就忘掉。我小的时候是住在坟场附近啊，所以对这种东西是没有恐惧感。我本人不会避讳这些东西的，人与人之间你会可怕了，只是面对这个祖先是不用怕的嘛，对不对？从小与坟场为邻的许仁宝，似乎注定和这个地方结下不解之缘。成年后，尽管他曾涉足其他行业，最终还是回归殡葬业，成为道士，也担任过捡骨师。随着城市化和土地规划的进行，一些坟墓需要迁移。许仁宝在这样的情况下进入了迁葬的行业。我在之前我是没有接触到这份迁坟的工作，我有个台湾朋友引导我，他说这个工作是可以帮助我们的先人，帮助他们那些后代子孙。
因为毕竟有很多子孙他也没有看过他的祖祖辈辈睡眠在这个地方已经长久了，所以重新有一个机会说，当要迁坟的时候，祖孙他会来这边祭拜，就是然后开棺捡骨，所以就是说再一次让我再看到我的祖先的颜面。其实做这个迁坟的工作也没有所谓的怕还是不怕，只是我们重新再一次把我们的亲人迁上来而已。自1998年起，新加坡实行新的土葬条例，土葬的安葬年限为15年，之后必须分批起坟。迁坟的工作，台湾、香港、马来西亚都有这个。迁坟不仅是因为城市发展的需求，还包括习俗、环境和孝道等因素。在邻国马来西亚，迁葬现象并不罕见。我是黄史林，我的职业是阴阳宅风水师。我今年53岁，从事这一个阴宅风水迁葬是一个很常遇到的这个事情。会考虑到迁葬的因素有好几个，第一个主要就是风水因素嘛，第二个呢有习俗上面的这个因素。那有一些地方有这样的一个习俗，6到10年这一段时间里面，都会为祖先做迁葬的一个处理，就是搬到更好的一个风水地。这10年以来，大部分的人会这一个考虑迁葬处理，通常是为了方便祭拜。我们几兄弟全部谈好了，就是安排一个我妈妈去一个很好的地方啦，去那边归宿。做子女的一个孝心，搬去那比较生活比较好，给孩子他们呢子子孙孙比较一个容易了，去那个地方拜祭了，是原理是这样子。给5G、6G、百般9G，好，土大吉大利来，哇！黄石林主要负责迁坟的风水和协调工作，而在捡骨方面，他会与经验丰富的石金师傅潘明邦合作。我是潘明邦，我是做石金师傅的，现在50岁。小时候啊，就是住到那个坟墓隔壁啊，我的朋友啊叫我看可以做那个打理那个草啊。我的师傅看到我努力咯，叫我做这个。要不要啊？做事情，我讲可以啊。跟我的师傅跟了差不多7、8年，我的师傅过世了，我接他的手做那个事情。捡骨又称石金，是迁坟中的重要步骤。传统上，人们把先人的骨骸称为黄金，因此开棺捡骨被称为开棺石金。新加坡、马来西亚很多人都习惯半夜捡，或者是不见太阳的时间起葬。人往生以后是属于阴的，他开棺出来的时候，他不可以见到阳。OK， 这是一种说法。我们是认为啦，在早上捡是比较合理的。棺木埋在下面几十年、数十年嘛，那在开棺的那一刻，你不知道里面的气，可能一般所谓的尸毒啊，或者一般我们所谓的晦气在上的时候。如果你在半夜捡，它气是比较难上的。这个早上你捡的话，工作上面比较方便，看得比较清楚，捡得比较干净。潘明邦曾经开棺捡骨多达数万次，各种材质的棺木和埋葬深度，他都处理过。上面有水啊，以前没有这么发达咯，我们要用手要。都要开那个棺木上来才可以是金的，比较麻烦。刚刚做的时候啊，看到骨头没有害怕啦，还可以接受啊。我当它是工作，我一年差不多是金最少400-500个，我做了30多年了。比较少人可以做到30多年了，你没有办法啊，命中注定啊。相机啦，相机包金，不是相机包金。我不做，你不做，谁做啊？现在年轻人想要做这行吗？捡骨石金并不容易，每一幅棺木在打开前都充满未知，无法预见其中的困难和挑战。
所幸潘明邦身边还是有员工愿意跟随他。我是嘉龙，我是做这个石井师傅，我做了20多年，外面没有什么工作做，然后就朋友介绍这样子，就到服装进了这行了。进去的时候就跟他这个主教讲了，要跟他搬迁去新的屋子。我们用手去石井是擀，它的感觉的泥土跟那个骨头分别不一样。如果戴手套呢，就分别不到。换过了之后就要拿那个白酒来洗一下手，消毒一下。这个后面的没卤惯了，骨头我们摸到比较软一点点的，石头啊跟泥土不一样的。这了你看我摆一下子，知道什么骨头啊不够啊，什么骨头没有吃到啊。现在我的手可以用啊，做一点点功德啊，是不是？我手不可以用，没有办法了，做不到，没有办法了，帮不到人，没有办法了。可以做，我能尽量去做啦。华人有入土为安的说法，过去迁葬被视为忌讳，但现在已经比较常见，尤其是为了方便拜祭，以及为祖先提供更好的安息地点。迁葬的处理方式是属于吉祥的处理，我们叫吉葬。为什么叫吉葬？过了10年8年，重新开光为祖先搬更好的这个新屋子，那过程当然会有点哀伤，但是大部分的心情，包括子孙，可能是带着那种喜悦心情去处理的。新加坡跟马来西亚的华人大体上观念都一样的，当然迁葬是一个很慎重的事情，我们一般人搬家都把它当成很慎重的事情看待，何况是祖先搬家。这个还是一个大家大体上一个很重要的观念了。为祖先搬家是一个很重大的事情，必须要慎重处理，要找一个专业的人来处理。捡骨拾金需要一双不畏碰触尸骨的手。为了传承这项特殊技能，潘明邦将自己的经验编写成手册，揭开了这份工作的神秘面纱。我要给人家知道，我们做这行不是秘密。我学到的东西，没有人接手啊，你明白吗？我想有人接手，我有想慢慢写一本书出来，我们做的东西全部给人家知道。我们做这个以前讲帮档，现在不会啦。我们解释给人家听，我们帮人家搬家，不好咩？我妈妈呢那时候讲什么工不做坟墓做事情啊，做了。我妈妈看到我做东西比较可以帮到人了。拢了啊，那个钱借啊，里面有钱啊，借到吧？啊，借了发了啊，借了放去袋子里面。有时候我妈妈叫她朋友，你要做东西啊，找我儿子去安排那个事情的东西啊，比较好咯。尽管遭遇误解和批评，潘明邦依然默默坚持，最终获得了认可。同样从事殡葬业的回教礼仪师黄伟明，不仅在工作上需要赢得他人的认同，生活上也得经过漫长的努力，获取家人的支持。黄伟明在中学时期通过朋友的介绍接触了回教，并在18岁时决定皈依。当我父亲发现我要进回教的时候，他当然就是很不高兴。我母亲呢叫我说：“你还年轻，就是听你父亲的话啦。”我的母亲得了严重的心脏疾病了，没有太多的时间了，所以我就
决定就是要全职的陪伴他咯。我的父亲他也是看到我经常就是照顾母亲，他开始就觉得其实我根本都没变到了，我还是他们的儿子了。我的父亲对我的那个不满，慢慢的就放下了咯。母亲也过世过后，我跟他的感情其实变得很好了咯。黄伟明的真诚赢得了家人的接纳，现在他已成家，和妻子育有1名女儿。家人的支持让他更有信心和勇气去追求自己热爱的事业。我真的很喜欢这份工作了，对我来讲是一份很神圣的、很庄严、很严肃的工作咯。我很感恩，就这双奇妙的双手，就是让我能够帮往生者走完他们在这个世界的最后的一段的路。